让女人死心塌地的四个小细节，第三个很多男人做不到。俗话说，细节决定成败，不管是在工作中还是在生活中，细节往往体现一个人的素养或者品性。在男人相处中也是如此，要想获得女人的芳心，注重细节很重要。有时候女人往往会凭一些细节判断你是不是个值得深爱的人，或者说决定是否和你继续走下去。所以说平时你不要忽视这些细节而动摇了女人的心。让女人死心塌地的四个小细节，第三个很多男人做不到。一、学会主动。男人必须要主动，男人就要有男人的样子，尤其是和女人单独在一起的时候，千万要主动，不要害怕被拒绝。只要你是表达爱意，并不是什么错误，在大庭广众之下是关系升级最好的时机。如果女人能和你在大众面前牵手，基本就是接受你了。二、交谈能力。在你开口和她说话聊天的时候，女生会马上注意的另一个细节就是你会不会聊天。如果你口才不错，能东拉西扯的和她分享一大堆有趣的事，她们就会对你的话题表现出一定的兴趣，并想要和你聊更多的东西。尤其是你能够在她的言语和非言语的交流中很好地掌握你们谈话节奏和内容。三、不要随便对女人动手动脚。女人在和一个男人交往的时候，要是和前妻两个人感情还不怎么成熟的情况下，男人就对女人动手动脚的话，这个女人会从内心十分反感这个男人。因此男人在和女人刚刚交往的时候，即便感觉对方对自己是真爱，也不该随随便便就对女人动手动脚，而是应该尊重女人的感受。四、保护。走在熙熙攘攘的马路口，你突然顺势将他从左边推到身体的右边，用魁梧的身躯为他挡住准备发动的汽车，他惊喜难当。如今的女人找老公绝非为一张长期饭票，他们更需要担当。男人走路时将他护在里面，吃饭时替他挡住凌冽的冷气，侠客般的庇佑能让女人感动不已。